要生小孩了，我医生说先回去，因为才开半次。挺着九个月大肚子年轻孕妇，即使早上被医生退货，坚持回到烤肉摊位当老公副手，抢赚韩流奶粉钱。九点突然老婆就落红啊，医生说要开一指半才能够住院啊，要来支持韩国瑜啊。没想到回来不到24小时，小小韩粉马上见识，家人也在脸书发文与韩粉们分享喜悦。写着弟妹为了挺韩国瑜到生产前最后一刻，肚子里的超级小韩粉妹前一晚迫不及待要出来参加韩市长大会，带夫妻俩跟大家说母女均安，谢谢韩粉关心与支持。夫妻俩有多坚持，其实前一晚一个在产房，一个在现场，一直拼到刚刚，真的没办法了，就是对啊，就是我们用行动支持啦，我心陪着他，但是我心也在韩国瑜这边，也要来支持他。我们要我们全家都支持韩国瑜。烤肉摊老板神情险些不舍，但依然汗流浃背，持续工作，留守现场，为的就是挺韩到底，多赚奶粉钱，让刚出生的小宝贝感受到爸妈为孩子努力的这份心意。记者吴奎言、李玉涵新竹报道。